各位投资者大家好，我是易弟，欢迎观看视频解盘。最近给大家录制视频的频次是有所下降的，主要因为一些事情需要去处理。但是我觉得频次虽然是在下降，但是这个质量是没有任何的一个改变，这一点大家可以完全放心。此前是一个星期给大家录制5个视频，那么现在可能是一个星期录制2到3个视频，应该已经是足够了。为什么这么去讲呢？因为给大家录制视频的图表用的时间周期往往是周线级别、天图级别作为一个分析的周期。那么这些周期往往比较长，它不会说在3-2个交易日就完全结束了价格的一个趋势，最起码我们所可以看到半个月甚至1个月之后的，所以大家这一点的话完全可以放心当然大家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我有时间看到大家的留言会逐一进行一个回复的。首先给大家看一下美元指数这个品种，为什么给大家看这个品种呢？因为之前跟大家聊到过，美元指数作为市场方向的一个主要点，如果把这个品种的方向能够分析到位的话，我相信对大家交易很多的这些品种都指引了非常明显的一个方向作用。那么今天早上的时候，美联储继续加息75个基点，完全符合市场的一个预期的，所以大家发现美元指数继续在走强，这个是周线级别这种结构的话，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上升的一个斜率，基本上大概在50度左右，非常标准的一个上升的一个行情。目前其实大家能发现，美元指数一样还是处在牛市，没有任何的一个撼动的迹象。如果大家感兴趣，可以看一下美国的通胀数据，这个数据基本上还是非常高企的。所以说，为了打压这个通胀，美联储肯定还会在后续的时间当中持续的一个加息。我们说加息对于美元来讲，肯定是一个极大的利好，这个是在短期之内是无法改变的一个事实了。所以大家认准当前的一个大方向，对后市的交易肯定是有非常明显的帮助的。大家可以看到这种细节作用，每一次的一个调整，就包括最近的这一段的调整那么本周有可能已经是一个结束的信号，后市进一步再走强，甚至是创了此前的一个高点，我觉得都是一个大概率的一个事件。所以说从周线级别来去看，美元指数依然还是处在强多头，不要有这个拆顶的这么一个想法在里面。我们说在强者恒强的行情当中，如果做一个拆顶的动作，那么这个风险就不言而喻了站在我的角度来讲，这个是完全是不会去参与的，我会保持顺势的一个思路。好，再给大家去看一下大家关注的一个品种，比特币的这个品种。那么这个是周线级别这种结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觉得是完全还是处在空头占据市场的主导。然后最近的这2段行情，我就用蓝色的这个箭头进行一个标注，大家可能就看得比较清晰了，对吗？这种行情其实基本上就是空头占据市场的主导，而且刚才跟大家讲到过，美元目前还是处在强势多头，我相信资本都是逐利的，很多资金一定会流入美元或者美元资产上面，那么数字货币的资金肯定会有所流出的。我们说价格肯定是靠资金作为一个推动的，那么资金的一个外流对价格肯定是形成负面的一个影响，所以我觉得后市还是处在一个大概率的下跌的状态，而且当前的技术面完全还是配合的，只是说现在可能来讲缺少一些焦点的一个推动，但是我觉得完全没有影响当前的一个技术层次的一个走势的，所以我觉得后市大概率还是会创新低的。所以对于关注比特币交易的这个品种的一些关注者，我觉得逢高做空依然还是一个非常好的思路至少对于我主观而言，我本身也是持有很长一段时间的空头头寸的目前也在持有当中，因为方向没有改变，我就不会轻易的把手里面的空头头寸进行获利平仓。所以对于关注者来讲，从周线级别来去看，我觉得21,000美元附近依然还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做空的一个点位。
然后再给大家从天图级别看一下。天图级别的这种调整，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是不是有必要进行一个担心呢？站在我的角度而言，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段的调整几乎就是0度角的一个调整，连前面的这一段的调整的斜率都没法做一个对比，说明现在市场的一个弱势程度是非常明显的。大家也可能看得出来最近稍稍有些反弹当然我也看到一些关注者私信给我说比特币的这个品种是不是已经进行了一个反转了？其实非常明确的，我就把这个图截给他去看了一下，他自己已经是有一个评判的一个标准了。因为现在大家发现每次反弹的高点都还是在降低的，而且这种斜率完全都是非常利于后市的空头发展的，所以对于我而言，这种结构我不会说轻易进行这么一个空头的一个离场的，反而是寻找好的一个机会再进行一个合适的加仓。那么从天图级别来讲，21000美元也是一个相对不错的做空的点位。再给大家去看一下以太坊的这个品种，那么以太坊从周线级别来去看，大家也可以看出一些潜在的技术层面的一些东西大家看到这些高点对吧，都是不断的在降低的。虽然说在上个星期价格有所反弹，如果大家把这个周期切换到周线级别，就基本上不会说被上个星期的这种反弹打乱了自己的交易的一个方向，因为这种反弹我觉得也是比较正常的。但是大家从整个结构而言，这一段的小幅度的反弹基本上就是一根 K 线的反弹，相对于这一段大幅度下挫，基本上就是没有什么可比拟性的。所以说空头还是占据市场的主导在上一期视频当中也是建议大家大概在1600美元左右，依然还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做空的点位目前在1540美元左右，也就是说在高位选择做空，那么当前也是一个小盈利的一个状态。所以说站在我的立场来讲，认准了这一波下降的趋势，我的一个思路就非常清晰，逢高做空，就不会去关注一些局部的低多，因为这种低多跟大方向是完全是相违背的，这种交易是不符合我的方法的。所以站在周线级别来去看，依然还是处在空头。再从天图级别看一下天图级别可能看起来就相对明朗一些，因为显现出来的 K 线会更多一些大家也可能看得出来对吗？那么这两段的调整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这种高点的话，虽然说上个星期有创了近期的一个高点，但是大家发现此前的这个高点都还没有去触碰到，说明现在市场的一个状况是没有更多的低息资金作为一个推动的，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压制的有效性当前还是得到一个体现的。所以对于关注者来讲，最好是价格能够测试到水平压制区，也就是在1600美元附近再选择去做空。最后面再给大家去看一下莱特币的这个品种莱特币的这个品种结构上面基本上也是一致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段的低位的调整也是处在0度角的一个调整，说明当前市场的一个格局还是处在空头的。所以对于关注者来讲，我觉得哪怕是当前价格 61.50， 我觉得都是可以尝试一下选择去做空的只是说莱特币的这个品种大家可以去发现很长一段时间这个品种的波动率是大幅度的下降的，远远没有此前的这些波动率来的那么的明显，说明现在市场对于数字货币的一个关注热点肯定是有所下降的但是没关系对吧？这个品种我们说波动率小，可以适合一些小资金参与的关注者这个我觉得也是非常有优势的。所以站在周线级别来讲，莱特币还是处在空头的如果大家看得不太明白，那么把它切换到天图级别天图级别的这种调整当前还是处在区间内对吧？如果大家觉得不太放心的话，那么尽量就调整到区间压制带的上轨位置，也就是这种位置你再选择去做空但是站在趋势的角度来讲，我觉得在这种压制区域可能点位大概在65美元左右，离现在的价格其实也就在3-4美元左右，我觉得问题都不太大毕竟是做趋势交易的，不会说在乎3-5美元的一个波动而影响了自己的一个潜在的交易计划所以说莱特币的这个品种我还是选择去看空的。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的视频解盘，我们下期视频再见。